你不懂啊，毕了业就代表结束了，大家有可能要上不同的大学，就不能像现在，每天都可以看到自己喜欢的人。可是我现在决定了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不会再这样。所以你想要放弃这一切，不再喜欢我了？身为一个 gentleman， 你是不是应该要有一个 romantic kiss goodbye？竟然考上我们学校了，你到底要喜欢严立正到什么程度，你才会放弃呀？林老师回答舅舅一个问题。你是不是喜欢消息？我现在决定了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不会再因此跟你继续交往朋友，然后还一直偷偷的喜欢你。所以你想放弃这一切，不再喜欢我了？消息立正，我爱你，中视东森，真的假的啊？宁愿陪中小青念书，也不会多看我一眼。想要我跟我玩，我就陪你玩到底。巧克力BB，消息立正，我爱你，首播在中视。